你看到什么？我没有把商品叫出来，你看到什么？看到 K 棒嘛，然后呢？看到什么？看到好像价格落在某个区间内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感觉？这个蛮直接的，对不对？那我问一下哦，区间里面大家都知道是盘整，但是你不觉得你自己有下单的时候，都是等到被扒掉才知道说原来是盘整，等你死了才发现啊靠，盘整盘，对吧？那是不要弄啊。像这样子，我只问你一件事情，最后这根黑 K 我看到在那边，最后这根黑 K 比较接近这个图上涨不上去的点，还是跌不下的点？直觉就好了。哎。最后黑 K 收的位置，看这个收盘价，黑 K 的收盘价收在哪里？来，这里，对不对？收在这，来，请问一下，这个位置往左边对过去，是前一次跌不下的位置，还是前一次涨不上的位置？好，假如是你要在这里做空吗？为什么不要？哎呀，老师都说大黑 K 扛尾啊，不是吗？通常不是都是这样子吗？但是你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前一次这个是不管这是一分 K、五分 K 日线，先不管，前一次来到这边，是不是有人在干嘛？有人买嘛？所以假设你跟着做空，你假设要空是要空在黑 K 的上面，而不是空在黑 K 的下。这样听得懂这个意思吗？运气好，空在上面，哎，你运气很好，你可以续报，可能会再有一个黑 K，对吧？假设你现在空手哦，空手哦，来到这个地方要不要做？不要做，因为你是拿你很珍贵的钱，每一块钱都是你的子弹，对吧？你把你的子弹拿去撞人家的墙壁，拿你的头去撞人家最坚硬的城墙，因为对面曾经有人在这边买。反过来，这边是有红 K。假设我今天考试问大家的时候是在前面。这根红 K，我看到我比的这根吗？在这里的时候，往左边对过去，请问你是前一次涨不上还跌不下的位置？哦，那我要在这里做多吗？你是不是就可以很明显的衡量一下，我在这边做多做空，我有没有在撞人家的城墙？大家知道我讲城墙的意思吗？就是支撑压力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就是这里有人买，这里有人卖。那什么时候这个城墙会崩溃？什么时候城墙会崩溃？什么时候？破掉的时候。我相信我都有举过这个例子哈，你们应该都有看过《魔戒》或是一些古装片，左边的人杀过去，右边的人杀过，啊，两边都有两个城墙，对吧？这两个城墙总是会有小兵、小喽啰最先爬城墙，对不对？通常那些都先活还先死，电影里面的。被油汤啊，被弓箭落石啊，什么管他的，反正都是会死掉，对吧？老大在哪里？哎，电影中的老大在前面，真实世界的老大在后面。电影中的老大冲最前面杀最多人，对吧？那是英雄，电影他有特殊技能，他有光环精英，对不对？但是真实世界老大在后面，但是城墙会不会被攻破？只要人够多，是不是就会爬得上去？对吧？人够多，好。爬上去就会有人去把城墙的门打开，老大这时候才骑着马，背着妻子，耶，这个城墙是我的，插妻子，有没有那种感觉？注意哦，这边有两个城墙，对吧？两边都有老大，对不对？那就看谁被挤破，谁没有力。后面长这样子，这是我从今年1月份的一段行情截出来的，这个商品是中国 A50。有没有看到这个地方？老大的防守线上去了，打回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：打回来底部的防守的线，有没有看到它进步了一些？有感觉吗？好像你在打美式足球一样，一个吐过去又被打回来，吐过去又被打回来，但是发现回来的那个幅度有没有是变小了？结果后面甚至这边，请问你上面这几根？有任何空方力量把它打回来吗？所以很简单的道理，谁有援军，谁没有援军。做多的有没有源源不绝的子弹？做空的有吗？没有，都被杀掉了，对吧？好，那一旦真的击破，后面涨这样子的行情，
这就是做空的在跳楼的时候，大家知道这种感觉吗？做大家都做交易嘛。再来，你看到什么？你看到什么？上面这段行情本来要上去，对不对？这两个是一样的图，下面是它的延续，本来要上去，你发现这边有没有撑在上面？有没有撑在上面？试图要撑住，但是有没有成功？没有，所以他一进来以后，哇，又进到这里了，对吧？好，这是不是又是盘整盘？我为什么要先教大家辨认盘整盘？因为你会学会辨认盘整盘，当你发现它不是盘整，那就是趋势了嘛，这不是很简单的道理吗？市场就这两种盘嘛，一要么是盘整盘，趋势不明确；要么是有趋势很明确，对吧？好，来，你看到什么？这是刚刚那张图的延续，刚刚第一张图到这边，第二张图到这边，第三张图到这边，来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些不一样的迹象？请你告诉我，这张图的最后面哦，图的最后面是多的比较强，还是空的比较强？空的比较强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大家都看得出来？因为绿色破底，破底，你会发现高点这边有没有破那边的底？有，高点有过上面的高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又弯下来，这里有没有破底？高点有过高吗？然后这里又在破底，对吧？假如熟悉亚当理论的同学，等一下我会讲一下，有一本书叫《亚当理论》，黑色封面四个字“亚当理论”，请所有的新同学，刚好很多新同学，拜托你等一下就去 Google 上网把它买到。把它买到，那本是必看，超棒的书，我所有的交易都是因为它而来。按照这个道理，上面的价格，看我的手，看我的手，上面的价格会等具体的翻到这边，这样，你听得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它有没有破底？有吧？上面的幅度很有可能就会到我手笔的这里。你说啊，老师你做投影片，你早就知道结局了。你早知道结局，你只是拿了一个好，假如是这样子，等一下我们会来看一下现在正在跑的真实行情，好不好？我的策略网我开着哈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商品吗？有没知道是什么商品？就是管它什么商品，会跌就好了哈。来给新同学们，这四本书让我创造了非常多的财富，就这四本。非常多，不用钱啊，要了要钱，加一加1000多块钱，哦，请每一位哦，每一位，你假如真的有志想要在交易市场有一席之地，你想要在这边成功，想要在这边赚到钱，拜托你，拜托你，买书不用花多少钱，对不对？请买回来看，哦，买回来看亚当·幽灵的礼物、纪律交易者跟最后这本真人实证，我靠吸引力法则赚到3000万。这四本书必备，好不好？必备。好，那为什么必备的原因，我就容我之后再讲。我可以在大家的面前跟大家在实战上做交易，所有的养分的来源都是来自于这四本书，以及在市场上亏过的钱，好不好？赔过了，你就会知道说啊，干这样不能做。哎，没有录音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有小孩，对不起，小孩子来，明明是盘整盘，结果大不同。为什么？我刚刚举的盘整盘的举例，前面第一个举例，前面第一个，这是第一张图的举例，它后来是往上走，对吧？这个是第二张图的举例，它后来是往下走。关键在于哪里？第一张图后来走在上下两条城墙，有没有？上面的城墙以上，对吧？第二张图刚刚大家是不是都告诉我了？他走在下面的城墙以下，有看到这个很关键的变化吗？这个关键变化是我所有交易的很简单的来源。我先问一下大家哈，你们交易的经验有没有少于3个月的同学？这边在场，我交易少，让我知道一下，少于3个月。好，谢谢。是谁把你拉入这么恐怖的市场？赶快去捶他一下，
这个市场是吃人的市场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不吐骨头，很恐怖。来，有做交易的大家都知道，其他都有做交易，超过三个月嘛，对不对？市场恐不恐怖？恐怖在哪里？吃人不吐骨头。猪羊变色。猪羊变色。猪羊变色一秒钟，刚刚而已哦。刚刚川普又讲话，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。我的单子本来有一个单子，早上做一个单子，放到刚刚是赚$800，然后川普讲那个话，瞬间剩400，我的停损设在400，停利了。然后我后来又再继续抢了一次，现在是抢第三次。好，总之，随时，尤其是最近川普很喜欢讲话，对不对？他昨天讲什么话？昨天说美元好像太贵，对吧？没有，他是讲升，算收利率嘛。为什么升息？为什么利率这么高呢？对吧？但是问题是，他讲这句话等于是美元的直接是一个致命伤，有没有？就这样嘣就下来，对吧？到刚刚他又说他要对中国增加关税，就刚刚而已。所以刚刚中国 A50跟美国的小纳全部都嘣一个急杀，就刚刚而已，大概一个多小时前。A50下一点多的话，涨了300多点，很爽啊！400。有没有赚到？下面算400多，没有赚到没关系。我跟你讲，等一下我们开日线看，它现在涨在两条线的外面还里面。好，来，既然同学讲到，我来开一个行情给大家看。哎，这个刚好是 A50，请问你哦，借我切短线一下，这个是下午涨的幅度，这个幅度很扯，对不对？来，这是早上长这样子，然后经过中午的盘整，这中午这一段他们在休息，所以它不太会有动，就长这样子，通常都是长这样子。我要给大家看一个东西，请大家仔细看哦，我要给大家看一个东西。来，我们一根一根的来推，请问你。其实不用到这一根了，我还多跳了一根。这两根，最后这两根以前你看到什么东西？多头比较有力，还是空头比较有力？多头比较有力吧，就是这边下来，你有没有感觉到那个幅度，好像一个锅子的底部一样，慢慢的这样子，有没有弯上？有感觉吗？好，就算你这边都没有感觉，这一根跟这包含眼前的这一根有感觉吧？好，我问一个很简单的道理。假如我做多在这一根里面，这时候的价格在11，我就看这个数字啦，1235跟11多少，收盘价在哪？哦，11252.5这个地方，请问一下，我的防守点要设在哪里？大家知道防守点的意思吗？就是一旦那个点破了，就代表我要停损，一定要设停损哦，千万不可以不设停损。大家知道为什么要设停损吗？因为市场也很有可能一秒钟，刚刚同学有讲到猪羊变色，汹汹，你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，总之是行情先发生了，对吧？我只问一个很简单的道理，我下单在这里，下单前跌不下的点在哪？跌不下的点，其实大概近一点的，至少要守这边，稍微远一点点，大概差几个 tick 而已，守到这里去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所以无论如何，我是不是知道一件事情，假如我做错了，我会赔多少钱？还没下单呢，我是不是可以先拿捏出来？可以吗？那我们就先实际上来看一下。假如我手这边这个低点210，这个低点200，好，我就200就好了。你们看这个低点是200，假如我进在这，停存在这，一口单的风险$50，这个一点是50，一点是1美金，好，一这样跳一次就是$50，下一口单。下两口单100，下十口单$500的风险，我用这个去推，你可不可以在还没下单就知道你要承受多少风险？那你可不可以先拿捏一下这个风险会不会大于我总资金哦？例如说我期货里面放100万，会不会大于我总资金的1%或2%？对，这么少，1%或2%哦。假设我100万，1%是多少？1万，这个要不用算嘛？1%，10,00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可以承受10,000的风险，可以承受10次，也不过才赔10%，对不对？好，假如我要承受10,000块的风险，
我去回推一口单是不是50块美金，一万块的风险是300美金，对吧？我就抓300，所以我这边可以下多少？下6口单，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我是用这样回推的，这样可以吗？用我的总资金1%等于多少？回推我能够下多少单子？这样是好，我是不是知道说，我一旦赔了这一万块钱，是我总资金的1%？OK， 下6口，对吧？停损的没有来，不要动，后面长这样子。请问你这个点有没有过？刚刚上不去的点有没有被打破了？有啊，做空的里面有没有人在反抗？有哦，啊，但是他们反抗有没有反抗回去原来的位置？没有，他有没有盯在这一条隐隐约约的线的哪里？上面，市场在告诉你做空的没有力，做空的子弹没了。有，他有用力哦，做空有用力，但是没力了，到中间就哇死掉啊！做多的还有没有力？有，对吧？假设我是做多在这一根，我现在手比的这一根，请问你防守点守哪里？守哪里就需要守到最下面吗？不用，守哪里？黑 K 的下面，对吧？我现在其实是很实际的在教大家一些很简单的道理。这个动作是你每一次下单必备哦，你要先看好我的风险到哪里可能会赔。赔多少钱，占我总资金多少，这些东西要三秒钟在你脑袋里咻滚过了可以才按，这样 OK 吗？那我问一下，假如刚刚这边有单的，我刚不是下这根吗？假如这边有单的，他有没有被扫停损？没有，没，运气很好，拍拍手，我被抖昏，对吧？来到这边，请问你这个单子是不是赚的？是，是哦，这边是有6口单，来到这边，你知道就算这一根好了，来到这一根的收盘价，收盘价在377，买在252，现在才这是5分 K 哦，所以几个5分钟以后，一口单赚120块美金，6口单赚120块乘以6，对吧？大约好，我在这边假如我多加码一次，再加6口，然后守这个停损。底下的也跟着在这里出，上面的就算在这里出也会被赔哦，对吧？所以底下的赚，上面的赔，整体而言我会不会大赔？会大赔吗？好像不会啊，反正就不会赔嘛，一个赚一个赔嘛，对不对？不会大赔。各位，我问一下，只要眼前有一张乐透，你去外面有彩券，你还在发，来乐透发不用钱哦，你会不会拿？拿，干嘛不拿？反正不用钱啊，中奖几率很低耶。但是，假如中了就很多啊，有拿有机会，对啊，没拿没有机会啊。请问你，这个地方，问自己，我有没有走在趋势内？有，我有没有走在顺的方向内？有，按按看嘛，反正就算我错，最差情形，我今天还是不会赔钱，对不对？敢不敢按？赚了按了以后赚两倍，对吧？不按是也没关系，假设你的总资金不是那么够也 OK， 假如你资金够的，勇敢的按下去。你以为这边是很高的吗？这里的最高点在427，对不对？567又很高了吗？其实对刚刚来看真的很高了，很夸张，对不对？假设下单在这边，守哪里就好了？黑 K 低点，对吧？不是守这里的哦，是守哪里？这里哦。你的防守点是取决你什么时候看到它，对吧？哦，我看到它，假设我看到它的时候是这几根大红 K 呗，哇，这几根大红 K 有没有地方可以防守？有没有黑 K？ 有没有回档？没有，哇，不要守，人手绑起来，不要做，不要追。这个人的动作其实是很重要的，卖红 K 呗啦，好不好？拜托你，请你等什么？因为等回档，我才会知道他哦，原来对面的力量释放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到哪里？你们有没有去过海边？海边有那个海浪，对不对？海浪跑进去海里面，又打到岸上来，跑进去海里又打到岸上来。这个时候就是跑进去海里，
我问你哦，你怎么知道下一波浪什么时候打回来？你不知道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知道一件事情，你可不可以站在这边亲眼看它从远方慢慢打回来，打啊，打到这里而已，然后慢慢再退回去，对吧？我跟着做做看，懂这种感觉吗？你不要在海浪打得很深的时候，你还冲过去这边，哇，在很深的海里面做多，这时候随时会有一个浪，嘣，啊，回来就什么就灭顶了呢？我这样的形容应该很简单，对不对？请你尊重海浪这件事情，冲出去，你的脑袋就永远想象一个很深的斜坡了吗？你是冲到很深的海里面去追那个多空，你要做，等它打回来，打到你的岸边啊，这里上不去或下不去，开始又往回退的时候，这才是你出手的点。阿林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最后结果到615才下来。来，我问一下。前面哦，哪一次低点被破掉？没有。到最后面这边有没有低点被破掉？有。好，行情停了，行情变了，那个就是亚当翻转的点。这样听得懂吗？好，一个真正的多头，他不会让他的这个低点有没有被破掉？低点破掉代表突然间。多头的子弹总有用掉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钱啊，就是钱。做多的啪啪啪买到这边，本来还要继续买哟，他本来还要继续买哦，本来还要继续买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，嘣，哇，没了。就从这一分这一秒起，这一根起，没了。这样可以理解。所以你还要不要在后面继续做多？重新等待，等待什么？等待突然间整理以后做多的量又回来，那个才是你的点。就这样。这样有了解吗？然后后面整理，哎，好像又回来了。然后就在这边，后面是已经进入尾盘的了哈。那刚刚是急杀，刚刚是因为川普讲话的急杀。来，这是现在的行情了。我开一个行情给大家看。来，这个是美股。刚刚这个就是川普讲话，这个，川普讲话跌得够深吧？很深的，我的单子在这边的时候赚800，然后我只下一口单了，赚800，然后跌到这里，我没有出在这，我出在中间，我只赚400，我的停损单在这附近，很可惜啊，我在这附近又吃了一下，我刚刚吃在58，就是7358吃在这边，然后在这附近手贱，我要设停损单，设成出场单就出掉一次。我只赚270，来，请问你刚刚这个下杀，你有没有在下杀前就看到一些不一样的迹象？你真的要到最后面才知道他在下杀吗？这边还好，对不对？请问你这里你看到什么？光这里就好，你看到什么？有没有看到那个没力没力的感觉？来哦。做多创高，回档不破低，创高回档不破低，创高哎，有过高吗？没有啊，有没有回头破？这个一旦破这个，就是这个距离到这个距离。有听得懂我讲的吗？一旦破这个，就是这个距离到这个，就是会这边就会破了，底下这边就会破，因为这一段会扣币，扣下来。我也不知道，翻亚当翻的够多，你就知道它会跑对称。你问我为什么，我不知道，反正会可以用就好了。为什么会跑对称？好问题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但是我用了这么多年，我只知道他在亚当的书上告诉他这样子翻。哦，翻久了就发现，真的都跑对称，而且来的次数真的蛮高的。所以他有时候会不准哦。但是我的做法就是这样子，他不准的时候我小赔，他准的时候我就赚到大的，我就赌他赚大的这一段，他不准我小赔，然后他准的时候我就试着把他的这一段给做完。以现在来讲，这一段终于这边的距离跟这边你们看感觉差不多，目测就好了，这边这一段跟这边这一段我感觉差不多。哦，啊，现在的盘直觉就好了，是不是左边对过来有支撑，上面对过去有压力，这叫什么盘？好，对。假如你现在要做单，
现在要做单，其实有点尴尬。现在，那我会这样看起来，这个距离，你有看到任何红 K 吗？虽然有小小的下影，有下影线，有连续几根出现比较长的下影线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有看到它弯起来吗？好像没有，对吧？好，我这边开始跳出来讲一下交易心态的部分。为什么？因为既然这边大家都有在做交易，心态一个哈，上面这句话，会认输的人永远会取得最后的胜利。既然要输，就输小的。有没有那进来期货市场有没有不可能？有没有那种绝对不会赔的交易？问你来，打死都不可能，对吧？这个市场上面没有那种稳赢的交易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进市场的第一条件，先准备好要输。哎，对，先准备好要输。你一进来，我先跟大家讲，你很有可能会赔钱。那你既然要赔，底下那句话，要赔就赔小的。我现场调查一下，你曾经因为你不肯赔小的，而最后酿成大祸赔大的，请举手。好，谢谢。多大？我自己的是80几万台币啦，美金我不会在这，我会在太平洋里面。对，我自己的80几万台币，那次教训很重，重到爆。一个礼拜，然后下单的隔一天就先接到余先生要补保证金哦，然后一个礼拜后就是断头。那我也承认我会赔，但是我试着把我赔的时候都缩小那个风险，所以我就要去先衡量我的风险能不能够控制，我才会下我所有的单子。这个心态是市场上所有的赢家得到的共同结论，不是只有我一个人讲。你们看一些很厉害的赢家的书，都在讲同一件事，不管是自由人也好，不管是一些国外的很厉害的交易者也好，都在讲同一件事情：善输、善于输的人，我们会选择战场。例如说，我喜欢做多，空头的盘是不是我出手的盘？不是，我就等它震了，震有出现往上弯，那个才是我的盘，对不对？只要往下走的盘，我就干嘛？手绑起来，陪老婆去看电影就好，对吧？就不要下单就好了，懂这种感觉吗？你可不可以选择你的战场？每个人擅长的战场不一样哦。我遇过一个很厉害的赢家，他一年大概可以赚，我今年赚比较多，今年已经赚到现在快1亿了，76连次，要求对不对？他都是靠凹单凹来的，他专做盘整盘，趋势盘他死得很惨，趋势盘因为他是跌下来做多，再跌再做多，再跌再做多，然后等他弹回来一次出掉，这样。他在美国2月6号，大家不是全世界股灾吗？他在那天传了一个截图给我，哎，你好像有看到，我有传那张截图，在我们小群组里面。那张截图上面看到是未平仓损益负800万台币，一个晚上负800万台币。各位，你受得了吗？我受不了，我自认为我受不了。不用讲负800，负8万我就受不了，对吧？那他呢？凹了一天。隔天美国大弹哦，对吧？股债那天隔天是整个弹起来创新高，对不对？它变成倒赚1000万，你受得了吗？我受不了。我们可能会再倒赚10万就跑掉。它熬到倒赚1000万，它今年大赚，因为今年从股灾以后其实都是这样子大幅度的震荡盘，只要它熬得够深，钱够多，熬得够久，就熬得回来。但是假如负800万那天没有回来呢？有没有遇过那种没有回来的行情过？我相信你们的大盘应该都是遇过，都是你以为他要回来，但是他却不回来，对吧？啊，坦白讲，钱够多哦，我不排除你去使用逆势策略，只要钱够多。我目前遇到这些使用逆势策略的人，手上最少的是5000万，他才有资格跟他喊逆势策略，但是他一凹错就是赔2000，你受得了吗？一错就是5000万的单嘛，5000万的他也没有下买，他一开始只是从赔200万赔300万，一直凹到最后赔2000万出场，5000万去一半，你受得了？多久？通常这些人都不到一个月就这样1000万的没去了。所以你们市场上听到那个，你们做期货家人认同吗？
不认同对吧？因为他听到的是什么？期货赔掉一栋房子、两栋房子，有没有？大家听到的是都是这样子。那期货真的很恐怖，所以我刚才讲是谁介绍你进来做期货的？做期货你必须要做想到一件事情，他赚的速度很快，对吧？同样的，他往负赔的速度是一样快的。所以我做了一件事，我不要把亏损交给老天爷，输这件事情我放在我自己手上，我不要交给老天爷。各位都有凹单过，你知道那种凹单就是你会祷告拜托哦，拜托地雷 kick 你 kick 你，有没有那种感觉？就啊，请问你祷告是有什么用啊？懂那种感觉吗？市场根本不会理你，对不对？他就走他的。国巨前两天不是讲说库藏股，当天嘣跌很深，对吧？但是隔天涨又涨回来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怎么说？当天杀的都是阿呆吗？你不知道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当天出场的人绝对不会只有当天才卖，应该是很早以前就做多了，然后到当天才受不了卖掉。这个对市场谦虚，不要坚持己见。刚刚我们前半场不是有志斌老师有跟大家讲说一些方向，对不对？心里有方向是对的哦，但是假如出来的数据，理论上美元应该要涨啊，但实际上却没有涨。你要相信理论上还是实际上？实际上，理论上它应该要做什么，但是结论就是市场不给面子，有没有？但是它却发生不一样的事情了。拜托你相信市场。今天假设有一只股票，老板在台上跟你爬说会，说我们的营收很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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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结果股票是破底，你要相信谁？假如营收很棒，股票不应该破底啊，应该是里面的大股东们。营收很棒，你觉得 大股东想不想赚钱？谁不想赚钱？假如营收真的很棒，他一定是早就不会等现在，不会等法说会当天才买啊，他早就买好，不是吗？懂这种感觉吗？那假设宣布的消息真的非常好，他也不会卖，他知道后面还有一波，应该是自己人嘛。所以假设你是遇到这种情形，请你相信什么？眼前的市场，拜托你认输，不要坚持己见。我那个80多万的就是坚持己见。因为我跟人家讲说我看多，我还讲出来，我还打在网络上面，有点逃税了，你刚才只好用真钱。人家说，他怎么跌下？然后我这时候就会自圆其说的说啊，没关系，我跟你讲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啊，以后就会上去，有没有？你没有讲过这种话？那市场告诉你什么？这个是我要跟所有的新同学讲的哈，你的进出有没有一致性？还是只是凭感觉？熊熊觉得这边好像可以下单，哎呦，气矿买哦，气矿买哦，是这样吗？熊熊觉得这支股票一定会涨吗？不是吧？请你有标准的 SOP， 一致性哦，包含纪律，包含风控都要一致。我只做特定类型的图，我只做那种图，没有那个图我不做。那我做了以后是不是100%会对？不一定，不可能，甚至我一下单，我早就做好了心理准备，我有90%的机会被扫掉。所以，假如我一下单出现亏损，怎么样？很正常啊，我本来就知道要亏这笔钱，我才按下去的啊。嘣，不见了，好跟喝水吃饭一模一样，懂这种感觉吗？你必须要有这样子哦。假如说你下单之后心脏会蹦蹦跳，这样哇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啊，我的单子，然后你会随着 K 棒在跳舞，你在荧幕前你也在跳舞，有没有那种感觉过？就 combo 对吧？那就代表你还没有把风险想好。我现在可以随时进场下任何一个多单，任何一个空单，我只要设好赔30块美金就跑掉，怕不怕？我就算下很大的部位赔30块就跑，无所谓啊，大家懂我的意思吗？我先把风险值想在最前面，可以承受。我才回头去按我的单子，好。再来，选择适合自己的战场。今天我才收到一个求救信。那他今天早上做台子棋，大家今天早上有看台子棋吗？哦，先 A 又 B， 对吧？先一个 A 下来，后来又上去，有没有？好，他呢做多在839吧，很高，对不对？他不是做多在后面的，他是做多最一开始的839，所以是嘣就下来。来，他只用不到10万块的钱，却做一口大台。一口大台多少钱？8万。8万3，对不对？
所以一口大还是就满仓，满仓哎，一下单就满仓哎。那我问你，大台波动个5000块，快不快？5000块才多少？25点，快不快？很快啊，有时候可能3分钟就到了，对不对？那你知道5000块占我用10万就好了，5000块占10万的多少钱了吗？5000块占10万的多少？5% 哎，哎，其实很多哎，才经过5分钟你就亏了你本金的5%，这个人肯定凹单，因为他亏不了小钱，因为这小钱对他的户头来也是大钱，大家知道这个差别吗？但假如一个有100万的人，100万的人下同样下一口大台，亏5000块对100万来讲，坦白讲没感觉哦。再亏个5000万，两次五千块也没感觉，3次5000块，100万的，好像也还好，大家懂这种感觉吗？但对于一个10万的来讲，亏3次5000块，他说啊，这紧拍走啊，拍自己就拍走，来这国外后，然后各路猪差吗？问题不在于什么，在于他根本不知道自己的钱适合做什么部位。我这边跟大家讲一个很简单的方向，大致上三口的钱回来做一口单，这是基本哦，基本哦。我不管你下什么单位，总之大致上三口的钱回来做一口单。假如你同时间要持有好几个部位，你要持有黄金，又要持有原油，又要持有小麦，又要做台子期，要做 A50，你就要每一个都要乘以三，好不好？乘以三，乘以三，算起来哦，总资金要这么多，你才能够去做这么多的商品，阿雷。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所以大致上是三口。那为什么是三口？我们青菜花来了。三口是换算下来，这个保证金跟赚赔的比率比较不会对你造成心理的压力，然后影响你的心态出错，以至于造成大量的不停损，最后大赔。哦，那你说缴我的钱不够怎么办？来，两个方法。放大保证金，多存一些钱进来。第二个，缩小交易规模。大台有一个东西叫小台，大家知道吗？它的规模是1/4。练功的时候，请你用小台去做。国外也有一些商品有分大欧元或小欧元，像这种，在你的部位，假如你发现你的部位撑不起，例如说3倍以上的保证金回来做一口的话，请你缩小你做的商品，安呢，好不好？有很多跟我求救的人，他拿他的交易记录给我看，我发现他的交易记录是大台哦，赚600，赚800，赚1000，跑掉，赔，不是赔3000而已，多一个位数，赔3万，赔5000算少的，我都是万的这样子。然后交易记录一校算，赚的其实有不少哦，他其实蛮会赚，因为其实大台要波动赚到，例如说3点5点，其实蛮快的，对不对？胜率很高啊，但他赔一次，嘣。哇，3天做的全部一次全没了，3天做的一次全没了啊！偶尔会有一次大的，把1个月做的全没了。哇，大家知道这个想法吗？这不对，这完全不对。我只给他做一件事情，我说你回去交易，你的资金可以做大台 ，OK， 但请你把风险值锁到赔5000块就跑。我先给他做低，因为他都有赔1万了嘛。我只跟他讲第一件事，我还没有改他的交易法。我只跟他讲第一件事，拜托你赔到5000块，管他3/7/21，都掉了这样。结果他之后2个月后跑回来找我，他交易绩效变什么？不赚不赔，而且还小赚一些些这样。只因为砍掉大赔哦，就只差这个，他就从疲累累的负债或者的亏损，变成至少是零轴以上一些些这样。这样是已经算还不错，对不对？那第二步，我就在试着让他把，我说你赚的钱其实有机会，其实可以放大一些些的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再慢慢帮他调，我就分两个部分调，一个是先从亏损变少的一个，我要先补那个洞，有没有？洞先补起来了，好了，那开始把开源这部分想办法让赚的时候赚多一点。刚刚大家 A50那个案例有没有？那个就是在你赚的时候想办法让他赚多一点，透过什么东西？顺势的扩大部位，但只有赚钱才扩大部位哦，不是亏钱扩大部位哦，亏钱扩大部位你也稀烂哈。那适合的格局，
有些人特别喜欢做趋势盘，有些人特别喜欢做盘整盘，来来回回，就是他喜欢低买高卖，低买高卖。假如你是适合低买高卖的，来，你就要很喜欢做这种盘，很喜欢做这种，你就很喜欢做这个，这样。那一旦行情涨在外面，你就要把手干嘛？绑起来，绑起来，然后看着行情发展，很傲，一直骂脏话，想说啊，我哪都没做，哇，你这赚点几千块啊，几万块不爱赚，有没有那种感觉？你要心甘情愿，谁叫你选择做盘整盘，对吧？不然你是反过来盘整盘干嘛？忍住，只坐在，注意我这句话哦，只坐在盘整的最上面或最下面。啊，一旦上跟下两个突破，有没有？你要赶快转换交易做法，换成趋势做法，对不对？勇敢的怼出去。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美国小纳斯达克，近期其实很闷，对不对？连续两天在差不多的位置，对吧？连续两天，这是今天，这是昨天，类似的位置，对吧？你不觉得很好玩吗？今天杀到昨天的低点附近就有反弹，涨到昨天的高点附近就被压下，有感觉吗？对，这样子你是不是可以画出一个小小的区间给他？这区间我用60分钟线来看。哎，各位，这个是实际上在正在走的盘哦。我可不可以画出一个约略的区间？可以吧？那假设今天晚上，待会美国开盘吧，出现下面或上面出去又回不来的行情，请你勇敢的拿起你的手按下去，顺着那个方向的单子做。这样了解吗？现在的价格正好落在这个区间的哪里？其实中间偏下一点点，现在正好落在中间，对吧？是不是很难做？是，所以你要做，请你抓边边来做。那这个底下的线哦，对不起，底下的线我要画精准一点，底下的线应该要画在这边的这附近。好，这样子，底下的线我大概要画在这附近。再来哦，我们来看其他商品。我们来看，来看欧元，直觉就好了。欧元的日线图，来问一下现场大家，上下盘，盘对吧？所以近期内，假设你有单子在里面，有赚要跑，不要有赚要留，因为在盘整内，盘整内代表老大们也不知道要去哪里，他才会呈现盘整，懂那个意思吗？代表大钱们两边的大钱哦，底下的大钱坐上来，上面的大钱坐下去，两方在互干，大家这种感觉吗？我们现在是正好在他两边在打战的中间。我们是小喽啰，头伸出去就直接啪断掉，所以要是你不小心抢到一些东西吃，要赶快拿出来，要落袋为安。再来，我随便叫几个商品，日元，哦，日元的走势你会发现，本来高点上不去，高点上不去，高点上不去，哎。有看到什么吗？有看，其实大家都看得出来，对不对？所以接下来的日元有一条很重要的线，它不能再被跌破了，对吧？只要哪一天又跌进来这边，哇，是不是告诉你做多的人还有利还没利？哎，我现在讲的是即时盘，对吧？那我是凭我自己乱讲吗？没有，我在判断的是多跟空的力道，这边今天的日元能够涨到这里去，我不管它发生什么事，结论就是买的人多于卖的人 K 棒才会涨上去嘛，结论就是这样嘛。那这些结论会是我们这些小散户，我也算散户，
能够动得了日元吗？不可能啊！我刚叫出来的每一个东西都是我们个别的力量动不了的、啊，那这是不是已经集合了全市场的大基金、大分析师、自营部，管他是谁？总之结论就是，大家今天做出来的日元是涨，而且涨破了前面一个人家的防守点，对不对？昨天其实曾经上去过一次，有没有？但是 有上成功，那个城墙有被占领吗？没有。今天目前，因为等一下美国开盘不知道，但是目前为止，城墙有再上去，有哦。所以接下来你要做日元，方向是不是跟前面的日元不太一样了？假如近期有想要去日本玩，现在是时候了，对吧？现在是时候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一波已经来到这里，对不对？懂这种感觉吗？我今天是不是用很简单的方法在教大家判断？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判断城墙，我只教这个而已，对吧？判断城墙是谁被谁给攻破，而且站上去，有没有？哦，判断城墙而已。来，再找缘由。刚刚志斌老师讲的缘由，大家要仔细观察哦。哦，对不起，缘由我先开八月的哈、哦。缘由。